踏入新一年，南马和东海岸的居民就为水发愁，连绵降雨导致河水泛滥，海水高涨，四处传出灾情。当中柔佛新山的灾情最严重，千人受灾，房屋和轿车几乎没顶。那也有原住民的村庄因为桥梁浸泡在水里，一度和外界失联，民众坐困愁城。而彭亨和登嘉楼民众泛潜到海边观看巨浪，所以当局被迫封锁道路，阻止民众靠近海岸线。黄澄澄的洪水涨到大腿部位，淹没了半边车身，居民小心翼翼涉水而过。由于昨天半夜开始彻夜强降雨，市谷来河水位急速高涨，殃及柏林、甘榜、都亚在野和马西、查哈亚巴鲁、新山、甘榜、巴西受创最严重。灾区43户家庭，一共185人迁移到查哈亚巴鲁综合礼堂临时疏散中心。居銮的加亨同样沦陷，洪水淹没了原住民村庄唯一桥梁，切断村子和外界的联系，超过70名村民受困。幸好还有柔佛基金会之前派发的物资果腹。此外，金金河也是河水满溢，不少居民被迫投靠巴西布爹国小暂时避难。在彭亨北根，前天开始豪雨不断，从山坡倾泻而下的雨水充实了道路底下的泥石，关丹来往西江末路段几处传来土崩，当局只好暂时关闭车道，让路修复工程，所有车主必须绕道通往目的地。另外，关丹沿海地带的居民也不好过，狂风暴雨刮起巨浪，海水迅速高涨，关丹河河水泛滥，丹荣、阿碧几个渔村人家面临水灾，直到凌晨3点水位开始消退。不过最让人担忧的是，一些大人小孩罔顾自身安全，去到海岸一睹狂风巨浪的景象。在登嘉楼首府，东南亚第一道可开关式的吊桥天色骤变，多辆车子在道路两旁一字排开，想要前往十步浪达吉海岸的民众通行无门。根据气象局预报，登嘉楼多处出现大涨潮，直到1月6号，警方前天开始关闭了吊桥和通往十步浪达吉海岸的路段，禁止人们前往这个有迈阿密海滩之称的地方吹风。瓜拉登嘉楼景区主任阿都拉辛呼吁民众不要到海边观看巨浪，否则置身于危险之中。警方也会在瓜拉登嘉楼及瓜拉尼鲁斯沿海地带加强巡逻，不听劝的民众可以在违反复原期行管令下受到对付。